好的，今天我们两个继续呢新的一课啊，我们继续新的一课啊。好的，阿达，我们进行第7课，看一下题目。嗯，最好的营生是自己。最好的医生是自己，这是我们第7课的内容。我们呢，先进入一下课文一的这个单词，是小林和小李聊天气和身体情况。我们两个还是先进入到热身，阿达的热身。有的单词可能没学过呢，还没学过是新词啊，但是别担心，试一试。这个是什么？嗯，这个是抽烟。对的，这个是抽烟啊。这个呢，这个你是熟悉的哦，你有很多绿植，是不是？是植物。对的，我们也叫植物。第3个呢，是我们你生病的时候会有这种动作。咳嗽。对的，咳嗽啊，咳嗽，这个是一个新词啊。当人不高兴的时候，或者很烦的时候，会有很多不开心的事情，不高兴、不开心，我们叫什么？啊，烦恼。这是一个新词啊，烦恼。好的，我们接下来还有两个，这两个呢没有学过，但是你看图片应该差不多，试一试。第一个嗯maybe first one is流血。的，这是流血啊，血是 blood，流是 flow 的意思啊，嗯流血也可以叫流血都可以啊。好，第二个呢，第二个减是 reduce 哈，肥我们学嗯过胖胖的意思啊。减肥。对的，减肥啊，lose weight。好的，这是我们的日升的部分。接下来呢，我们两个又进入到生词的部分啦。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是新词，我们的血可以是读血或者是血都可以啊。动词是流血或者是流血。好的，嗯流我们学过，流动的流啊，水流的流，flow 的意思啊，流。左边是什么？左边是 water。对的，血我们看一下啊，血流血流血。好的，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句子啊，She fell down and her knee is bleeding。他摔倒了，膝盖流血了。膝盖是 knee 啊，我们没有学过，这也是一个生词啊，膝盖 knee 啊，膝盖流血了，或者是流血了都可以啊。好，第二个是 someone is injured and bleeding。Can call an ambulance quickly。有人受伤了，正在流血，快叫救护车。这里好多生词啊，救护车是 ambulance，嗯受伤我们以前学过啊，injure，正在流血学过啊，is bleeding。这里救护车是个新词啊，ambulance，快叫 means call immediately 嗯，啊，immediately，快叫救护车。第3个，her nose suddenly started bleeding。他的鼻子突然开始流血。对的，他的鼻子突然开始流血。好的，流血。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第二组这个擦，我们学习过啊，擦，但是呢，还是需要复习一下啊，擦。擦 means clean，或者是 wipe something，dry it by wiping，或者是 rubbling 啊，rubbing。擦，嗯，
对的，擦啊，我们这里看一下擦，我们经常会说擦什么什么东西，比如说clean the window，擦哦，I forgot window again。呃，窗，对的，擦窗户，对的，擦窗嗯，户，对的，擦窗，擦窗户，擦窗嗯，户，擦窗户啊，clean the wet the table。擦桌子，对的，擦桌子啊，擦桌子。好，第一个，please wipe the table clean. Use bar structure. Let's review also bar structure 啊。嗯，请把嗯桌子擦，，clean。嗯，干净，对的，请嗯把桌子擦干净。If I just say, please clean the window, clean the table, I can also say, 请把桌子擦一下，擦一下，short action also OK 啊。这里擦干净，focus on wipe it and to the clean level 啊。好，of course should be。好，第二个，after washing your face, you should dry it by wiping。看一下，洗完凉后，洗完洗完凉后要擦干，擦干，擦干是 dry it to clean 啊，擦干，擦干，dry 嗯 to clean 啊，呃，wipe it to dry 啊，嗯，擦干，洗完脸后要擦干。还有一个是一个新的词啊，比如说我们的擦破，擦破 means like rubbing our hand 或者 scraped our hand 啊。好，看一下例句，He accidentally fell and scraped his hand。他不小心摔倒了，把手擦破了。这个擦破，把手擦破了啊，scraped his hand，擦破，擦破了啊。好的，我们接下来看完之后，我们再往下看啊。我们看一下气候。我先问阿达，什么是 weather？weather 我们学过，我们学过 weather，对，天气，对的，我们学过天气啊，天气。好，气候，好，后，气候 together climate 啊，这个后还什么时候我们学过后？我们学过什么什么时候是吧？时候，嗯，时候 means what？时候 is a time，对的，time 啊，时候 means time，气候 means climate 气候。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句子，The climate of this country is very dry。dry 是干燥，干燥啊，dry 干燥。这个国家的气候非常干燥。对的，这个国家的气候非常干燥。我问你一下，伦敦的气候怎么样？伦敦的气候怎么样？伦敦的气候，嗯，不干燥。对的，不干燥，不干燥，不干之傲燥。嗯、一般来说，normally 一般来说，湿润，湿润。Normally is humid。嗯，一般来说，湿润啊，不干燥，湿润。好的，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你的第二个句子啊。I'm not really used to the climate here。我不太适应这里的气候。好，我不太适应，适应是 used to 啊，我不太适应这里的气候。问你一下，你适应不适应伦敦的气候？嗯，我我适应这里的气候。对的，我适应这里的气候，这里的气候。你的先生呢？他也适应这里的气候。他也适应这里的气候啊，我们都适应，这里的气候。好的，你的句子，The climate in the north is different from that in the south。
啊，北方的气候 different 不一样。和什么什么，对的，和什嗯么什么，和嗯和南方的气候不一样。very good。北方的气候和南方的气候不一样，很好。气候。我再问你一个，How is the temperature？And temperature is 度度气 wind no 气什么什么什么？气什么什么？气气气温嗯气温啊，气温。好，问一下，今天伦敦的气温怎么样？多少度？今天伦敦是22度。哦，22度，很舒服啊。今天伦敦是22度，很舒服，很舒服，舒服。好，气候、气温、天气啊，好的。我们接下来往下看，这也是一个新词，估计。计是 calculate，估 means to guess, to estimate. Together means to reckon, to estimate. Can 嗯 use in make a guess，或者是 give a number，number estimation，或者是 expressing a personal opinion。估左边是什么？右边是什么？估左边是人嗯，and then 右边是I actually don't remember what this one is called. this one is 估。估 third 种啊，古 means old old old，估计计是计算啊，计算。好的，我们看一下第一个例子，There is a traffic now. I guess I will arrive a bit late。现在堵车，估计要晚一点到。堵车是 traffic jam 啊，traffic jam。现在堵车，估计要晚一点到。I estimate we will arrive there late 啊。好的，估计要晚一点到。好，第二个 is estimated that over 2,200 people will attend the meeting。这次会议估计有200多人参加。这次会议估计有200多人参加。Number 啊，估计有多少人呢？有200多人参加。第三个，He didn't come today. I guess he's sick。他今天没来，估计是生病了。好的，那给你一个句子，问一下，你估计你们大概可能什么时候回到芬兰生活？估计，估计嗯我估计我们嗯明年 next 嗯 year 哼，对的我们可能明年会来芬兰生活。，very good。我估计我们可能明年回到芬兰生活，very good sentence 啊，I estimate 啊，I reckon。好，我估计我们明年可能回到芬兰生活，估计 estimate。好的，我们接下来看咳嗽。咳嗽 we learned it before, but for writing maybe still need practice。咳嗽啊，cough，cough。好，咳嗽，咳嗽。对的，咳嗽啊，我们看一下句子啊。第一个句子，He has a cold and keeps coughing。嗯
cold was 感冒，对的，对的，他那感冒。当感冒了，嗯一直咳嗽，对的，一直咳嗽 means not interrupt keep doing something 啊，嗯，一直咳嗽啊，一直咳嗽，他感冒了，一直咳嗽。第二个句子看一下啊，How long have you been coughing？你咳嗽多久了？这个医生会问啊，你咳嗽多久了？你咳嗽多久了？咳嗽。好，我们接下来看下一组啊，咳嗽。下面。严重，严重 we learned. What is it? What does it mean? 重 itself 重。重要对，important，的，对的，重 means important 啊，重要。那 if by itself this 重，what does it mean? 重。If I 啊 say 这个包很，heavy，重，对的，对的，对的嗯，heavy 的意思啊。严是 strict，重是 heavy 的意思啊。那严重 together means severe 或者 serious grave 啊。比如说我们会说严重感冒严重，我的感冒很严重，I got very how we say heavy seriously catch cold. Oh, my cold is very severe 啊。嗯空气污染严重，那个空气污染是那个 pollution 啊，very very 嗯 polluted。will get very grave this kind of pollution。后果严重，后果是 outcome 啊的 result like 严重，我们都可以用这个严重啊。好，看一下严字，严字严重的严啊，严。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His cold is very serious and he needs to go to the hospital。他需要去医院，怎么样呢？他的感冒很严重，对的，需要去医院。对的，他的感冒很严重，需要去医院。第二个，air pollution is becoming more and more serious。空气污染越来越严重。对的，越来越，我们学过 more and more 啊，越来越严重。第三个，if you are late too many times, the consequence 后果啊，consequence will be serious。如果迟到太多次，后果会很严重。后果会很严重。迟到 be late 啊，太多次，后果会很严重，严重啊。好的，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啊。this one 窗我们学过 window 窗户，still window 啊。我们一般会说打开窗户，打开，然后关上，关上窗户。maybe 窗 practice 嗯，啊，窗户的窗。嗯。对的，窗户的窗，我们看一下句子啊。第一个句子，Please open the window to let in some fresh air。请把窗户打开，通风。对的，请把窗户打开，通通风，通通风啊，通通风。通 means get through 啊，通通风，let in the fresh air。好，第二个，It's very windy outside. Close the window quickly。外面风很大，快关上窗户。对的，快关上窗户。If you change this one to bar structure, how you change this one to bar structure? 嗯，快快把窗户关上。That's it，快把窗户关上。好的，第三个句子，This room has big windows and gets great sunlight。这个房间的窗户很大，嗯，阳阳光很好。阳光是 sunlight 啊，这嗯，个房间的窗户很大，阳光很好。问一下阿达，
你的窗户大还是小？阳光怎么样？嗯我们的窗户很大，阳光很好。阳光很好，那很不错。我的窗户也我很满意，阳光很大，窗户很大，阳光也不错。好的，窗户啊，窗户 window 啊，好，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啊，接下来往下看，空气，空气我们学过，我们直接进入到句子啊，The air in the mountains is especially fresh。嗯，山里的空气特别新鲜。山里的空气特别新鲜，新鲜我们学过 fresh 啊，我们可以说新鲜的空气，还可以说新鲜的水果 fresh fruit，新鲜的空气、新鲜的水果都可以啊。山里的空气特别新鲜。问一下阿达，周末的时候你有没有去哪里去玩儿去看看？有没有去山里？你那里离山里近不近？嗯山没嗯不是近，我们嗯山是嗯很哦远，很是吗？远很远。我们离山很远啊，很远很远啊。森林呢？很远，森林，你们离森林近还是远？森林是 forest 啊。声音声音声音我们离森林很近。哦，森林很近，你们离森林很近。周末你去森林里走走吗？对，我们去森林里走走。走走。啊，森林里的空气怎么样？森林里的空气很新鲜。森林里的空气很新鲜，很新鲜。空气新鲜啊，空气新鲜。好，我们接下来呢，进入到词汇的复习。我们进入到词汇的复习。好，好多词汇啊。好的，yeah, this one is the the blood. 对的，So 流，流对的，血对的，对的，对的，流流血 血或者是流血都可以啊，都可以。bleeding 啊，bleeding。好，这个是 was the wipe 擦 very good wipe 嗯啊，擦。这个是 气候 very good，什么意思？气候。气候 was climate 对的。um oh we just had this why my brain is empty 呼呼呼呼呼呼气，估计是呼气对的，什么意思？阿达估计你和家人明年回到芬兰。嗯估嗯计to estimate 对的，估计这个是古啊，古代的古 pronunciation part 啊，估计 嗯 estimate reckon 啊，这个这个是咳嗽 对的，什么意思？咳嗽。cough 对的，cough 啊，我们还有这是什么什么重？从嗯 I forgot the pronunciation of the 没 first 问 one 题，没问题。严重 is severe 对的，严重啊，得了感冒，严重啊，感冒很严重。好，这个，嗯嗯这个是，这是我们有大的，我和阿达都有大的窗户，所以对的，窗户，窗户啊，窗户 窗 window 户，对的，窗户嗯啊，窗户是 window 啊。好，这个这个是air 空气
对的，空气啊，我们的词汇很多。那下一次呢，我们会复习一下词汇，之后呢，我们就进入到课文一的学习啊，词汇很多啊。好的，别担心，我们下次复习啊。好嘞，那今天星期一，工作、生活、学习快乐，我们周三见啊！好的，再见。谢谢你，再见。